妈还没忙完呢。生日快乐，女儿，把小挂，妈妈。天真，对不起啊，妈妈一整天都在外面，没能好好陪你。是啊，我们也该多陪陪你的。天真，你的生日礼物还没有送到哎。没事的，你们在就够了。这个生日我过得超级开心。天真，快来吹蜡烛吃蛋糕吧。天真，生日快乐。这个送给你。谢谢。这是限量版彩虹猫玩具。那继续吹蜡烛吧。